Hello， 敖克探长。你是谁？久仰久仰，请上车吧。有人说你是个共产党的谍报。老子先生，你这玩笑开大了吧？哼，其实我们之间有共同的感兴趣的事情可以谈。在这特殊的历史关头，我们对这个红色苏联的塔斯社记者必须加以防范。我方世贵都被烧成了灰烬了。小声点好不好？别让孩子听见。怎么，唐子琪，你也有害怕的时候？你还爱你的外孙女吗？我不是叛徒，我不是叛徒，我没有背叛祖国，我不是叛徒。立刻行动。首长放心。丁丁教授，跟我们回中国去吧。不多不接纳，苏联人民不会原谅你的。藤田教授，我知道你热爱和平，跟我们回去吧。在这次战役中，不允许国民党敌特出现非战场上的因素，绝不能让39号工程运到淮海前线，否则我们对不起党中央，对不起毛主席，更对不起40000000关注我们的中国老百姓啊。首长，首长，坚决完成任务。你们用枪不太规范，尽管射击准确，但基本功不扎实。钟少校，你是从来不识庐山真面目啊！我们大家都想见识一下，由美军顾问团培养出来的骨干是何等精准的枪法。现在我宣布射击训练结束，现在进行第三项训练，徒手格斗。少校，您的伤好了吗？省得待会儿组座到。立正，向后转。
向长官致敬。稍息，看来你们恢复得不错嘛，啊，精神饱满。国家养兵千日，用兵一时，为党国将不辱使命，这是天经地义。左座，特别行动队随时等候你的调遣。不，我们这支行动小组还叫海之师行动队，你们将面临着巨大的危险和严酷的战斗。别忘了特工手册是怎么说的。是。是我，赶快走，离开这里。十分钟后，这里要戒严。上级有何指示？上级指示我们说，国民党元老特务唐子琪，很可能就是这次39号工程的幕后操纵者。嗯，上级让我们查出他的死穴，有可能要动大的手术。好，知道了。一天后，有人会用信函的方式，把你所需要的情报通知你。是关于唐子琪的吗？对，在国民党特工界上层人物中有个叫影子的人物，应该就是你说的唐子琪。请你要指示我，让我全力配合你们接近他。赶快走。快走快走，李明鹏，哎，刚才你又在抽女人大腿了？不是不是，刚才那个电视稿去，哎呀，你下次再不务正业，上班时间抽女人大腿，我就撤了你。我刚才左座。啊，左座。特派员命你火速审问共产党谍报星火和那个姓卢的女人。怎么，非要我去审问不可吗？啊，这是特派员的意思。半小时以前，他刚给南京通了电话。好，知道。还有，你马上去北车，我们到4号办公室取点东西，马上回来。来，您跟我走。我听说你们俩是战斗中的夫妻。哦，不对，是战斗中的未婚夫妻。可现在你们身陷囹圄，双双成了笼中之鸟。哼，我真为你们惋惜啊。国民政府一向提倡忠孝仁义，礼仪廉耻，对你们用刑也是没有办法的万全之策。如果你们招了，我们还可以坐下来好好的谈一谈信仰、道义等等之类的事情。所以我希望你们小夫妻俩好好的掂量掂量，千万不要干傻事。如果你们俩仍不开口，我准备按照上面的精神枪毙你们。Hello， 我是罗斯，你是谁啊？哦，敖克探长，找我有什么事吗？请我喝酒啊？好啊，没问题。你说在什么地方？哦，
好好好好，没问题，我一定来。谢谢。OK， 拜拜。哎，豪客，是我，是我，还以为谁呢？是你呀、啊！你老跟着我干什么呀？哎呦呦呦！没想到你也心存二意啊！啊，辅警，你这是什么意思啊？少来这套、啊！我是你的顶头上司，别跟我说别的。啊、老实说，你和那美国人是什么关系？啊啊！你问那老外？哎。那老外啊，那老外的朋友在兴春楼得上了花柳病啊，你知道吗？他跟我说让我去帮他抓住那妓女。敖探长，没想到你也管起这种事儿来了啊！哎呦，你注意我多长时间了？算了算了，敖克，我知道，我知道，我斗不过你。哎呦，你别用力，好疼啊！哎呦，我们去见局长吧。局长的四姨太又不要他了，他让我到处找你去说服四姨太。哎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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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就为这事儿？可不。哎呦，哎，走。哎呦。别！哎，宝贝儿，我让我走。宝贝儿，我宝贝儿，哎，别！让我走。哎，别！宝贝儿，你别走，你走了这日子怎么过呢？哼，你让开！哎呀，哎呀，哼，我都在这屋里快憋死了。哎呀，我走了，也让几个老不死的陪陪你。哼，省得他们一个个的都看我不顺眼。你给我让开！哎呦，他们不是看你不顺眼，他们那是爱护你呢。哎呦，讨厌！你给我让开！我的四姨太呀，你是不能走啊！你要走了，我这日子怎么过呢？哎呦！局长。三好客，起开。哎呀，是奥克兄弟呀、啊！局长，快进来吧。来，兄弟，我跟你说点事儿。奥克，你来的真是时候，你真是我的真正的救命稻草啊！哎呀，你赶快去劝劝那四姨太啊，别让他出走啊！你看现在这兵荒马乱的啊！哎呀，局长，啊，我说什么四姨太未必会听啊！你看还是，哎呀，这四姨太就听你的，我还知道他喜欢你。哎，局长，你可不要这样说呀！我是一个干干净净、堂堂正正的男子汉呐！你妈废话！难道你局长和你四姨太不是堂堂正正的啊？我说着玩的。你只要把他劝的不离开我，你们俩那点事儿的，我就
睁一只眼闭一只眼了。再说了，我都这么大岁数了，都有三妻四妾的人了，我还吃哪门子醋呢？那你当真不吃醋？不吃醋，无怨无悔喽。无怨无悔。啊，好了，你就交给我办。过来，我跟你说。行。哎呦，我的四姨姑奶奶，你在干嘛呢？哦，是傲兄弟来了吧？我在面浴呢。他局长，咱们邓大哥又招谁惹谁了啊？你这样没日没夜的折磨他，你的良心都让狗叼去了。敖克，你这个死没良心的，人家对你一片真心，难道你不知道啊？敖克，我们跑啊，老头子的金条藏在什么地方我可是全知道。他说嘛，他说嘛呢？我就全告诉你。啊，他知道我金条放嘛地方。跟不跟我走？这不可能啊。哎，我说四姨太啊，这可就是你的不是了。你看咱们局长，那就是一表人才啊，那可是要风度有风度，要体格有体格，要温柔有温柔的啊，你有什么了不起的？你不就是要人才没人才，要温柔没温柔，跟个孙二娘似的唠唠的。我跟你说，你没有的咱们局长都有，想分家是吧？啊，今儿我就立马让局长跟你分。不可能啊，这个局长一边去。局长，哎呦，这小妖精的，你折腾死我了你！哎呦，你是要面粉了，还是要黄金了？Loss，要我带你一段吗？好啊。走吧。普多夫，几天不见，你在做什么？如果我投入到另一个男人的怀抱，你不会吃醋吗？哪有那么多醋可吃？你怎么总像幽灵一样出现，又像幽灵一样消失？真让人提心吊胆。老四，你看着我，你知道明天就要枪毙人了吗？什么？枪毙人？哼，我怎么越听越糊涂了？你在说什么呀？普多夫，你总是神神秘秘的，你刚才说要枪毙谁啊？不知道，不知道就算了，你去哪儿我送你。你不想到我那儿去干一杯吗？天冷了，你要多注意身体。中国不是有句俗话吗？民国37年是寒冷的。哦，你又开始写诗了。要在中国写诗的话，是需要勇气和胆量的。你说是吗？我的诗是属于俄国的。我怀念我祖母的一切，也包括她喜欢的所有人。哦，哼，看来你是有点生不逢时啊。
嗯，进去。磕头。你走。走啊。放开我。明义。信任的倪一平上尉也在为方世贵做事，不，现在我还看不出来。明一，多少个日日夜夜我为你心跳过，可今天诀别时，我不为爱上你而感到后悔。其实我装疯卖傻都是为了你，要知道能挺过美人计的人，除了他有坚强的信念，另外他心里必定有一个深爱着的爱人在磁性的拥抱他。李燕，但愿我们能合葬在一起，到下个世界去享受爱情的甜蜜。祖座在揣度我，八成他已经察觉到我在盯他的梢。祖座，难道你真是共产党吗？不，不像。执行枪决。是。预备。南京几点？倪上尉，收队。简直是岂有此理！这美国顾问团搞的什么名堂？这完全是干涉我们的内政！祖座，你不要生气，在谍报场上这样的真真假假常有发生。我看既然美国顾问团对这两个共党谍报这么的感兴趣，那也自然有他们的道理。上官小姐，你怎么认为今天的突发事件？你要跟我讲实话。祖座，我认为这两个共党谍报现在还不能杀，我认为我们还是有可能从他们的嘴里得到共军有利的情报。上官小姐，你是这么认为的？是，我是这么认为的。我的美国老师在给我上反间术和心理术时，他常提到关于实战的具体内容。星火一案
就属于这个案情。哼，上官小姐，那么接下来我们将如何对待这两个人呢？祖祖，既然他们是夫妻，我们不妨人道一点，把他们安排到一个牢房，这样我们就可以更好的日夜监视他们的言行。哼，上官小姐，你成熟多了啊，你几乎和我想到一块了。谢祖座，做你的事吧。嗯，好。嗯，进去。进去，快！明一，明一。多夫，你怎么就像耗子偷吃粮食进了我的房间呢？你说我是耗子？耗子是晚上出来偷吃粮食的主，那你呢？猫吗？或者是别的什么货色？哼，唉，你呀，你不是耗子，你是个杀人不见血的恶魔。恶魔？当你在床上蹂躏我的时候，谁是恶魔？难道你是飞来的天使吗？那你今晚还想跟我上床吗？你想得倒美，我们俄国女人对美国男人的雕刻一点都不感兴趣，你是一个机会主义者。普多夫，普多夫，你给我听着，必须把迪贝特先生的联系方式告诉我。没有啊。
为什么救我？因为我想继续蹂躏你，但是不在看得见的床上。好吧，好吧，好吧。告诉你，李贝特已经回国了，而且你想要的东西都在科尔金那里。走吧。俄国人科尔金是苏联情报部门派往远东的战略观察家，名义上他也时常为塔斯社或美联社写写文章，介绍中国的内战，而实际上他还肩负着向苏联内政部特别安全委员会提供关于中国内战的最新情报。不知道这个普洛夫杰纳的出现，科尔金会去如何对待。喂，你是谁？找科尔金先生，他不在家，你稍后打电话过来。不用客气，再见。啊，亲爱的普多夫杰娜小姐，你是无事不登三宝殿，坐吧。我现在想起乌克兰帕尔克地区有这样一句名言，大概意思是说，羊的主人是绝不会让狼去猎食他的羊群的。那么我到底像故事里的谁呢？是那只羊，还是羊的主人？我不会是这个故事里的狼吧？挑明了说吧，普多夫杰纳，你找我有什么重要的事情？听说科尔金先生这儿有一种今年最流行的药，叫魔鬼梦幻。
你梦见了什么？先告诉我，否则你的青春将被染上尘埃，失去生命力。我梦见了我的偶像列维诺夫，他还没死，他还活着。普多夫，你的身心不健康，虽然在梦中行为没有什么道德规范，但是作为捍卫苏维埃政权的忠诚战士，不应该享受爱情与荣华富贵。你有什么心愿吗？你没回答我的问题，这说明你很不自信，你有不忠诚的邪念在荡漾。魔鬼好像咬住了你的耳朵，他对你说他想带你去另一个花花世界，是吗？是的，我梦见了魔鬼，他没咬我的耳朵，他想强奸我。你还想去见什么？你希望梦见什么？比鸟还伟大的动物吗？你听见了，乱世宇宙呈现出杀机般的希望，你终于握住了你的希冀，准备去对你的仇人下手。这时候梦境里的希望变成了现实，你握住了刀，不，你手中握着无数个杀人的武器。一只孔雀向你走来，他对你说你赶快复仇吧。金娜，你告诉我，你想复仇吗？你想把你的仇人杀死吗？在这无边无际的宇宙空间里，你可以驰骋沙场，在每秒的第一时间里，将你的仇人送到死亡的绞索架上。回答我，普多夫金娜，你的仇人是谁？行。想告诉我，你的仇人是谁？你可以亲自去杀他，也可以让我们替你去杀。一个美男子向你示爱后，他可以不怕任何险阻去杀你的仇人。赶快告诉我们吧，普多夫杰呢？想，说老伴儿啊，你怎么总是喜欢待在这个破屋子里呢？怎么，你又在给孩子做新衣服了？哎，老爷，这是银耳羹。啊，放桌上吧，你先下去。是。我说老伴儿啊，你总是这么跟我较劲生气，我看你总有一天要得肝病或是胃病。怎么，又在想女儿的事了？哎，这是什么？给我看看，给我看看。哎，你还珍藏着这张照片呢。大玉走了，二玉也失踪了。先生，
是永远。当情人双飞穿越黑暗，冰冷的风已会变暖。在地狱寒风的岁月里，眼里含着秋的世界，让情人知道彼岸的结局，只把勇气带到黎明。穿长袍的人是谁？哦，那是大小姐的家庭教师，也是老夫人的家庭医生。哦，通知你的别动队，做好二级战斗准备。党国将会赋予你们重要的使命。30分钟后，我到你们的营地。是，起立。1分钟前，我接到祖座传来的指示。命我们做好二级战斗准备，准备随时调遣。你们有信心吗？上校，你刚才说你爱我，那你告诉我，你现在在想什么？你都梦到了什么？水。